帝王蟹尾棒，刚刚有了啊、哦。哦，来，今日恁安尼这个买法，我的银行卡看袂有啊。嗯。他等下帮我卡电话去约迄个。总教练。哎，我讲今日袂用，先卡好林月平先。来，我要吃鲑鱼下巴来，一公斤装的哦，要卖你450哦，一包哦，真的很漂亮，这是它的肉。哦，啊，这边是它的下巴的形状，安尼看得出来啊、哦。一个月下巴一包一公斤，卖卖咧400，卖卖四啊五，来要只开400，来300块了，这人买一包得啦，你慢慢想一包，一包吃完清清吃完，再过来买一公斤的个月下巴卖你400，卖你300还要考虑啊。我果子真正是一公斤装的啦，我不过袂当甲拆开袂啉，规支规包袂较俗的，伊也够得。哎，一公斤个月下巴300是买不到的，伊也白，伊也五。250就好了，过来下巴，这样拿一包，等于横，等于肩，等于猪皮手，有啊，爸爸妈妈，来200块，200块来，过来下巴，一公斤，听好，大家都在睡觉，200块呢，200块真的是疯了，一包一公斤卖你们200就还好而已，来200块，过来下巴，够有人无买着嘛，200块拢有啊，李尚。阿妈等一下，虽然人数不多，按一下，等一下，好包好，我就给你啊。没啦，没到银行收银啦。我跟你讲，七八点嘛就好啊。早上我4点起。来好啊，吃稍微的健康。我不知道他们要休息。一包200块，你们还在考虑啊？我还不知道。信鸿要休息。别要加，还是几万钱增加？你搞好客气呵。哦，开始做事。来，别加田园虾饼，中国没有，这不是我的饼啊，这是虾饼，真的好吃呵。他跟我说他休息。阿要叫两个小姐嘛？我想说都已经起床了。都已经起床就开始做事，来做到11点。我们吃田园虾饼的就下来了，做到11点，就20块，3袋就60块，还是这无多怕，这买了3袋50，5袋100。今天你啊，等于蒸，等于炒，等于烘青菜，煮青菜好吃，200块，100块啊，都100块了。田园虾饼，对啊，这是很久没有卖的产品了。作息时间都是10点睡觉，这是我们的虾卷、花枝卷的公司做的。为什么要4点起床？青菜好吃，100块，做事比较快。我无讲几袋，佮唔爱认钱迄款，啊6袋哦，恁好无 ？OK， 明峰。7袋啦，8袋啦。等一下，等你哦。10袋哦，恁100块得，100块田园虾饼，大大个甲帅哥买尔。我佮加4袋哦，来100块得，100块啦，一个人拿14遍给他们，真欢喜。田园虾饼够人要吃无？100尔，帅哥也要。啊，你真正差4袋就对啦。哎、欸、哦，你等你讲诶。10袋唔等钱，讲加4袋，啥物等钱对啦？好，安尼我了解，我熟悉你。感谢您啊！嗨，好，阿要食龙鳕鱼来。哦，今仔在餐厅咧用的呢，在铁板烧咧用的。铁板烧不坑真贵的，我碰不到我弟。他是切一半，我碰不到我弟。下去煎给你吃而已。一半多少？一半80块。我碰不到我弟。真的。你袂使后边讲，人咧铁板烧是店面，一定爱趁钱。来，卖讲这块吼，分钱我碰不到我弟啊。你可以拿给他，好，叫他拿给我爸妈。叫他拿给我爸妈。不好意思，没有第二箱。这样我回家的时候就可以吃得到。我买点毛手机，我本来想要看外卡卖，讲哎，就退开，我就爱卡卖卖啊。来，不用500哦，来300块，叫姐妹来龙鳕鱼，来300，够人饮钱。金龙哈喽，金龙哈喽。安尼好冇？来300块得，300块来龙鳕鱼，300，我中好未？几袋啊？我嘛唔知啊。应该是安尼只，来免500哈，来300块得，招一个人去食来，26只7袋啊，300块，只收了嘛。兴奋是桃园的客人吧？无买着哈，明仔载看有无哈？免500、400、300，真正少啊，一袋全部50，你去等于真真脆脆，然后只无吃啊，中一袋过来，来200块啊，1、2、3、4都不能吃。200块，我嘛唔知你去摊啥来。200块，这把非常的油哦，中好食，打煎就好食，佫好煎。哦，啊，你要用吹动的嘛，可以。来200块，最后一个人给龙鳕鱼没有了，200块，最后一个客人。你要铁板锅鱼哦。看你要寄出来啊。来200块，拢准备了未？龙鳕鱼，哎呦，还佫剩一个无买伊哦。啥物人买无够的？啥物人买上无够的？有无？哦，若要上无够的来，你相信我，若胖的对，这罐免500，这罐400，有买够哦，来300块我来，300块你已经买一份了，这一份你冰得下的，来300块我来。你听无意思。呀，你变袂了，帅哥你嘛变袂了。用这啊？安尼嘞？安尼啦，300块啦，你有买够有啊？拢给恁啊，等下不爱卖这啦，起送爸爸妈妈吃就好啦，不是500，你买无这罐，来300块了了的无啊？来，阿要食铁板鲑鱼啦，这是真正铁板烧咧用的厚度。
哦，真的好吃，刚才卖过一次了，两个客人而已，卖杯一千，卖开八百，来五百块啊，都。这大碟铁板锅鱼啊，不是碎碟铁板锅鱼啊，来五百块来，我讲啊，规矩安尼啦，阿多吼，我花过一摆啊，我知恁在想啥。这个很好煎，我跟你讲，我最近学会自己做菜。我最近学会自己做菜。铁板锅三百块，这几顿霸利啊！我用烤，我家里有烤箱、电锅跟锅子。我最近学会自己做。这两三来三百多。来三百块人，就一个人去吃这大碟啊！我还讲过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老婆来最后两位了，铁板鲑鱼三百，好多人买来都是我全包。三百块人，家私都是我全包。你买三百呢？今天啊，我是叫你拼无路啊！再来讲起鱼啊，不过我给你卖三百。喂，这贵的鱼啊，我卖你五百都伤俗去啊！来，啊，你要吃啥？卡拉鸡腿吧。到了是。哎，你有点什么物件？我不可以卖掉，你搞虚搞讲哦，来。还赚钱？这是原味的，这不会啦。这艺术属于人家前卫的好男人，不怕这嘞，不坑该怕这，这来都有十的，里面有十片，一点二公斤吧，还是一点四公斤，我忘了哦。来，有要吃啊，一人一包，唔免五百，唔免四百，规包拢给你哦，开三百块，你就买无五袋，啊，不你头后我买五袋啦，这十袋啊，你摕登去煎，摕登烘，气炸锅真正好吃，来两百块啊，都一人一包，没有骨头了，卡拉鸡腿堡，两百块，两百块，两百块。这是不辣的，这不会辣的，这是原味的。来，两百块拢买掉呗。啊，多一个人吃卡拉鸡腿堡哦，你始终无童年。啊，等下你。我有吃到你的，你过，我有吃到你的佛跳墙，气氛。我有吃到你的佛跳墙，好吃啊。我有吃到你的佛跳墙，很好吃。哦，啊，你家包好唔好啊？好好。我准你三百块两无啊？有，鱿鱼，阿根廷鱿鱼。他讲的是我讲的，他讲的。你今天写几楼上？鱿鱼的鱿鱼，鱿鱼阿根廷鱿鱼，佮搞加阿根廷的，你说不要加加拿大。老阿妹食鲑鱼头，三百只来三百，一个买得三百块来，直接不用鲑鱼头。来三百块来，三百，客台话这两只五百买无的，我买三百，三百煮鲑鱼头的，不用剁了，回去你解冻，切下去就好了。冷掉吧，冷吧，过来，就这边来一头，冷吧，一个边都贵一头，冷吧，冷吧，空呢。啊，你这时间你可能在困中头。邱先生你好，我今天困一下，困一下。一起加入妇女会。哎，老实说，我觉得还好。我不会觉得很痛苦。没有人点，我去帮人家嘛。来，蛤蟆多啊，上辈。啊，我老婆是很讨厌做家事，她很讨厌做家事。一把就是两包。啊，我觉得还好，我觉得不会很痛苦，那就刚刚好啊，角色互换啊。我在做，边做家事边想，边思考，我觉得还蛮疗愈的啊。来虾饼上来，虾饼来五个呢，对五个对。来虾饼来，虾饼这边。你看直播留言就好，你看那边有没有？来五百块啊！你都看脸书还是 YouTube？ 你都看脸书还是 YouTube 比较多？来，这是原干贝哦，不要生吃哦，一定要煮过的，用真的用好的，用煮的可以。然后留言嘛，一包五百公克哦，将近一斤重，两个就是一千公克，要卖你一公斤要卖800，要卖700-600，我帮你打打看的。两块啊，做咩哦？唔是一块啊，你好唔好？来三百块，干贝三百块来，不是一盒，是两盒给你三块，上面加干贝。我卖掉，我卖掉，我打完啦。好来，谢谢。你就打哈哈，等一下你们就上。来回一百卖三百，回一百变两百块。列结加列结加，我就考虑过列结加我。红山等级八哦，用煎的，用炸的。那你要码头吗？这几乎哦，来搭配，好，也是在浪费。每个人都会买这个，因为它好吃又便宜，不用200了，一个人十片给你八盒，来七八盒啊。回几百几百后来花枝台，有人喜欢吃吗？喜欢吃的不一起来吧，来几百后啊，都几来这样就 OK 了。卖完鱼啊，最后价。那下次就学会打字就煎的气炸锅都可以哈，来一百块而已，花枝台。对，来几百哦，花枝。对，先买。不会。来几百，二三百买着几年啊？那进卡进得，来几百。那是我愿意去做，不是每个人都这样。那个要习惯，一开始我也很讨厌做，啊，越做就越习惯啦，啊，就变习惯就成自然啦。最后一位都有了，自然就一直做啊。来，啊，你们喜欢什么？然后边做就边想说还有什么东西没做啊？就想鱿鱼了。
来五个人客四个人客来一半哈，我免每个四个，这一盘三个客人吃来，一人一份200给我就好了。来两百块来客外鱿鱼，有人喜欢吃客外鱿鱼的三个人客，然后一半拢我啉哦。哎，下底拢留意哦，看好哦。来两百块，我一个要啊，客有三要吃无？200块来就好了，来200块。哎，这拢我啉了，卖怀疑，这安尼卖你200尔，不是300，不是500，是200块来，200块，三个客人通通带回家吧。来，唔免300，来200块，今年都有啥物食鲷鱼回来，200块得。来，最后两位咯，烤蛙鱿鱼，来200块，都有啥物食鲷鱼。我知道啊，我知道是你做的啊，因为我还没吃的时候。哎呀，你有心思哦，哎呀，我还没吃的时候。我弟就说这是那个，这是那个网友做的佛跳墙。来四只啊，好来，我先要来四只啊，这大只啊，黄帝四只啊，这几只你办到？黄帝鱼、木鱼，爱600块以上，很大只哦。500你吃不几只？哦，爱600以上，甲吃几只？这大只哦。来，有要吃的来，一杯卖讲卖你600，卖讲卖你500，卖讲卖你400、300，200块都有红的，这个已经全熟了，你们去加热就好了。那叫捕烧比目鱼，餐厅板凳内用的，这人一只，这人三四只尔，钱起码给了100块啊，100块来，100块，红的捕烧比目鱼，他没有吃了中间的骨头而已，不用怀疑了，来100块尔。外面，我看他切头嘛，没有100，切背嘛，没有100，尾尾卖你100嘞，来最后一只，无啊。收起来，谢谢。我讲拜托你买，真的要没了。来，买卡片的，真的要没了。你要再个买来无啊？我跟你讲真的，我根本没有骗你吧？我上礼拜就说它快没了。大我上礼拜就说虎烧比目鱼快没了。买头壳胖来好啊，买头壳胖来，我吃啊，我买吃买头啊，要吃吃啊。对对对对，哦，啊你冇白走啊，我拄仔明明看你离啊。对啊，就是新闻你温温来，要吃白带的，卖买1000，卖开800，来300块完了，300块来白带是中块哦，不是油带，油带吼、哦，你别安蒸了歹食，白带安怎蒸都好食。来，才7块，1块70多啊，才袂死啊到啊，来8块，唔免500，来300块来招一个人去吃白带鱼，300块，啥物吃白带？无人要捡钱哦，风险都不止100，还没人要，正常的，行队咧蒸。对，几个七十块的行拢好吃，来200块呢，五个人有时候看会觉得很夸张，这没人要，来200块，拢准备了哈，来感谢您啦，来你要几份？几份得？来白带鱼200块中块，来200块不要怀疑啦，等一下就是300了，你看不到我卖200的了，来大哥两百，来白带200块，哎呀，还有，来200块来吃白带鱼吧。比目捕杀比目鱼会比较快没有，准备了哈。捕杀比目鱼会比较快没有。后来，捕杀比目鱼可能剩一箱到两箱。哇，他妈捕到没钓哟？他捕杀慢的话还可以的，还可以撑一阵子。哇，要你升哟！哎，肯定玩马金，哎呀，黑马金啊！来，爱吃马头的来。那个杨景军。你别对改进，真的，因为很少有。你叫我进，我会去啊。豆干，卖进啦吼。乖公，我做事要进大车卖伊，啊，我要叫伊规盘卖伊，唔知干无。干啦，免千八，免千七，千六千五，你绝对买无这盘。这盘十斤哦。对啊，多少钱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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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1499，特价。包十九尾买1400、1300啊，都全部拢我哩，哦，全部拢我，全部都给他。你要三层几菜啊，姐？没，用包菜噶落去。来，好啊，要吃哪位来？来大热狗呀，好来大热狗来，哇，上礼拜很多人没有买到，对不对？嗯，这一包10条，真的好吃。这是我们有卖过了，我们有卖过了，我们有之前有卖过的了，嗯。一条的话，一条你来买差不多要30块，加10条来买300块啊！你怎么做啊？这个就煎一下而已啊，又没有皮薄，又没有干锅。哦，来，我们加6包了，又包价好了，这样开300遍，来200块来，大热狗三杯价，6个客人，让你们大家吃得到好不好？来700块啊，100块来，一包200唔买，你100，6包俩，紧来紧捡起来，大热狗100块来，来就对了。来100块来，今日大热锅卖3个啊，好，那我就收起来了嘿，结果唔免收未啊，这无回啊。来大热锅100块都有了哈，啊，谢谢你们。来，好，阿哥要吃啥物？大热锅就是狗做的，香肠就是香肉。我安弄什么代志？
可要加一包呢？吼、哦，来来来来，他大阿公可要加一包啦。来，柠檬香茅鸡腿排，一二三，四个客人而已，赶快拿钱来，200给我来。一个给我。四个人给你，柠檬香茅，这不过了。来，200块得了。这边一个。柠檬香茅是它的口味啦。嘿，来，啊，鸡腿排是伊的本体啦。来，200块来，真正好吃嘞。来，200块来，快点快点来，最后两位喽，柠檬香茅鸡腿排十只啊，这样是十只。要卖400了，还卖你200。来，200块过来，要吃鸡腿排无？拢准备了吼。我是我这柠檬剩两分了呢，后壁袂人加你进来啊。嘿，来，哦，阿哥要吃啥来？是哟，你无细心嘛对啊。来，帅你。老板今天很帅。又好，又大。陈小胖。小胖多。老板今天很帅。因为这帅你安尼是正常的。来，一碟安怎请来200顶的你高雄太远吗？你来三碟，你来。高雄太远吗？你住哪里？你住哪里？我跟你讲，这里最远的有从哪边来的哈？菲律宾，真的，从菲律宾回来台湾，冲过来。阿伯来，规期四碟，歹听。来五碟，你整500块的，500块来鳕鱼，招一个人给吃。帅你，第二摆啊，你搁第三摆来，我就叫你慢慢啊。来算你500块来紧，鳕鱼啊，三片就不止500了啦。哎、欸，人家你看算你足高的，足重的。来500块，看下这生活够唔够的。来500，都有啥物食算你的紧嘞？500块都买到了吗？来，谢谢虾啊，等都过来哦。哦，虾啊来，虾啊卖俾500，虾啊开始把300块拢卖啦，一人就200块完咯。200块来，我永远虾啊就是卖恁200尔啦，除非你搞买较大只。那像这我拢卖一份200，啊你若爱吃，加买两份啊，吃六个人加买，吃五个人加吃，吃四个人加买，拢总好哩呢。海白的，足水呢，足青呢。来200块来，最后两位了，海白虾200块，还有人需要吗？大哥要一份哦。来200块，进来，你吃虾啊，动作快来。200，多少啊？变鸟。我不想要拍人潮哎。200块，通通买到了吗？海白200，5432，好，谢谢。三个。来，四个客人来，那要叫伊进钱呀。伊安尼是一、两、三、四个人家，互你进行一下哈。有一千一包一公斤，大只毋是细只咧切的，拢总惊中空。一包就爱200来，有要吃开300块了。200哩，两个人家进行到。我爱卖四个人家啊，两个人家进行到，毋免四百三百。我讲真诶，本钱都无可能安尼啊。我话你真正赚着扣着，来200块啊。200块。有一千啦，200块，当然了哈。好，都买到了哈，来200块，哦，好恐怖哦！要新产品吗？要收牌啊！要不要？老师，一包的200，分2包，来，有1200块，最后一位，有一颗200块，哇，还真歹叫，今日人叫，好啊，等下我发一张号令你那里大卖，产品也没有他多，真的哈、哦，我跟你讲。他的东西，他的产品大概有仓库里面的东西大概有，可能有超过500种。这些大香肠我就可以接好不好？嘿，厉害物件，然后这个蒲烧鳗超好吃。来，我们讲这个古早味吃小吃，没货了。我资料，今天你们看的是最后一箱了。哦，今天你快想不要行吗？一包啊？没有，好像卖到。应该是无啊，无啊，几十包呢？来，我们接下来2包一公斤，用煎的、用烤的、用炸的，气炸锅弄综合价。2包一公斤哦，吃小腿就是小鸡腿啦，啊，它是腌那个古早味的口味，古早味就是类似 BBQ 的口味，做好吃，做胖的白香。来2包以下我200都，这两三四个人给他们的辣哦，100块完，100块来。给你电话好不好？哎、欸，给他卖花啦，我给你赚，我给你电话，你看电话，用电话加辣，100块来，用电话加辣，我是真正卖100，零九六零，这几文是200。啊，几家好吃，好做，阿你排嘛无看到伊啊，嘛未看到伊啊，因为无回来，一百块，最后一个人给，我再说一次哦，很好吃呢，对啦，零九六零七二，要考虑了，来东坡肉来，一一二，来恭敬敬的啊，用这个电话去加来，用这个电话去加来，超级好吃，你唔爱食过东坡肉像这地啊呢？哦米真正爽，真正好吃。来，这人一袋啊，来了来了，你也要几袋吼？来了来了，这个超好吃。这袋你去餐厅，这个一定要买，这个一定要买，这个一定要买。真的哦，这个一定要买。下面给你铺白菜而已，好少好少。我就这一片加热放下去，这样。这个一定要买。你吃到会嫌贵未？你吃到你讲哦，有价值，这袋真正好吃，因为我有吃到，所以我敢讲。
阿妈无地哦。你无食，你无买到这块，你真正唔知啥物叫人间美味东坡肉。来，这块免600，这块卖500、700、300，你都要买得来几啊块的？哦，一人一块，250就好了。真的啊，真正好食，来谢谢。你看迄世界底啊，安尼你感觉无简单哦。你去餐厅食咧，你就知我袂，你外俗啊啦。正啊。侬唔知啊你？来，补上卖1000块，谁要吃的？来一袋，安尼400块，一只，好诶，一个大只诶。来1000块，谁要吃普上曼的？一起来了，1000块，一只、两只、三只、四只拢给你啊！来1000，一个买到，一只搁你啊对。来1000块，来普上曼，1000块拢装备了哈。你今日做浪费我诶时间，你看。来，还有多少？还是啥？龙凤腿。龙凤腿，对啦。